美国有拜登啊，就证明美国这个民主制度啊真的有问题。所有支持拜登或者到现在还支持拜登的这些，特别是在大学里面的这些所谓教授啊，你到今天还支持拜登，那证明啊你这教授有多干啊。你来到重庆坦白，我是重庆。我们看到拜登啊，他到底能不能继续干下去呢？现在成为全世界、全美国都在看的另类的黑色喜剧了啊！我怎么说他是黑色喜剧呢？因为实在太搞笑了啊！美国呢声称他自己是全世界的世界警察，而且被称为是所谓全世界的所谓民主典范，或者是民主国家的标杆。现在呢是全世界最好笑的典范，或者是最搞笑的标杆啊？怎么讲？怎么会有一个啦得了老年痴呆症的所谓总统候选人，而且是现任总统，跑到台前去，而且呢在那说了90分钟的相关的话，说给全世界听，然后大家还觉得他不知所云。更严重的是，当他出了这么大球以后呢，他还坚持不下台，坚持继续干。你会觉得啦，今戏是何戏？你会怀疑啊，这一年是哪一年？到底是1776年之前还是之后啊？怎么美国倒退这么多？你随便啊，1776年一直到林肯啊，打这个南北战争，里面所出来的任何一个人，也就是说那时候学历不用太高啊，不用像拜登啊，还搞到法学博士。当时候从华盛顿一直到林肯之间的任何一个啊，学历或读的书一定呢肯定是输给拜登的，但是啊他们每一个的知识水平或者每一个人的智慧或者境界修养或者是人格养成都远远啊要比拜登好的太多太多，不知道多少的多。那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美国是倒退了200年，甚至倒退了250年都有。那这个美国是在搞什么鬼啊？你不是发展很多高科技吗？你不是你的这个火箭已经上太空了吗？你不是呢全世界最先进的国家吗？你不是把全世界最高科技人才垄断的，甚至 70% 以上在你的硅谷或者在你的相关的，譬如说包含你的这个德州等等这些地方吗？那么请问啊，这美国到底发生什么事？怎么这么多人才的美国，而且它光是大学就拥有4000多所，还有呢他能颁发博士学位的学校就有1100所。请问大家，这样这么多大学的国家，这么多大学教授，你就不能派出个正常人吗？现在显然是美国连派出个正常人都有困难，或者说站出一个正常人神志清楚而且了解基本的民主制度站上去好好选举有困难。那你说这是一个什么民主制度？这个制度还不如没有。也就是说你搞了半天的民主制度，弄了一个阿呆，弄了一个痴呆者放在那里，哎，这很危险。因为美国它拥有的核子弹头啊，可以毁灭全世界50次以上，毁灭地球50次以上，光是美国的哦，还不包含俄罗斯的哦。那你想想看，他控制的这个按钮是由这个啊脑袋有问题的老头子在控制。我不是说所有老头子都脑袋有问题，但问题是拜登脑袋真的有问题。这也不是我说的，现在是美国的报界啊还有媒体界都这么说，包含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甚至华尔街日报，再加上呢时代杂志，全部通通要他下来。这要他下台的绝对不是我只说的这么几家报社啊或者媒体而已，是整个民主党啊包含选民都觉得非常没面子，他们怎么智商这么低就投给这个250的拜登呢？说拜登是250呢，可能呢实在太轻松了，而且让他太草率过关了。他真的不只是250，他应该说啊真的是给大家找麻烦那个家伙，偏偏他也不愿意下台。更糟糕的是他旁边的这些幕僚啊还每一个呢都像个不要脸猪八戒。怎么讲？举例来说，像那个布林肯，不是国务卿吗？他呢也没办法支持拜登呢滚蛋，因为拜登如果滚蛋，他这个国务卿就别想干了。还有啊，他旁边的苏利文不是当了很重要的顾问吗？就是苏利文呢也不敢出来说真话，他呢仍然要拱着拜登。为什么？他为了他自己的薪水和他自己所谓的社会地位嘛。
所以这十几个他的核心幕僚啊，全部呢都不敢说良心话，全部呢都只好继续梗在那儿。哎，为什么？哎，就是你们把这个250给弄上去的。我再说一次啊，说拜登是250啊，真的是太轻松的事了。你说他是智能低啊，比我们啊，这是大概是1000多年前，快接近2000年前的智慧低啊，还要不如，这还真是真话。哎，因为拜登啊，已经分不清东南西北。人家晋惠帝呢，只是说何不食肉糜，他还分得清楚东南西北。还有啊，晋惠帝有一个非常啊，这个张牙舞爪的贾南风当他的皇后，拜登也不遑多让。拜登的老婆啊，也非常厌倦于权力，他一样拱着拜登，不让拜登啊贿选。现在呢，是拜登夫妇啊，还有拜登这群幕僚啊，硬是卡在那儿。可是整个民主党啊，真的是急如星火，而且面子。可真是丢尽了。当然，最大丢面子的是整个美国。美国的3亿多人呐、啊，拿美国护照这些人，或者拿美国的这个公民权的这些人啊，说句良心话，还真的脸是丢大。我再说一次，美国有拜登啊，就证明美国这个民主制度啊，真的有问题。所有支持拜登或者到现在还支持拜登的这些，特别是在大学里面的这些所谓教授啊，你到今天还支持拜登？那证明啊，你这教授也可以不用干了。不管你是华裔的，或者是亚裔的，或者是任何一个什么非洲裔或者拉丁美洲裔的都好，你要到今天你还支持拜登，那证明啊，你的书都是白念的。不过也好，拜登反正他摆在那儿呢，就是一个笑话，他也选不上。我们呢，把美国当做笑话来看，这也是一个还不错的，在全世界如此紧张，而且各种传说什么世界末日的这种。非常分段的世界里面，看看拜登这种啊，这叫低级趣味，也是可以考虑的。感谢你收看。